不知道高议员现在有没有找到他接下来的去处了呢？还需要再沉淀一下。好，那我们另外来看到，在国民党的台北市议员罗志强，他在本月六号宣布参选桃园市长，并请辞他的党副秘书长一职。昨天上午，他更主动退出了国民党务主管的 LINE 群组。他今天下午在桃园拜访了国旗屋米干老板张老旺，强调辞去了副秘书长，让党务中立，退出群组的党职干部群组也是很平常的一件事情。朱立伦在今天下午出席活动，被问到退群组一事，他笑笑的回应记者说：“我不知道你在说什么，但是每一位都是党内同志。”国民党中央也不要太客气哈，因为事实上这个一来，辞掉副秘书长是为了党务中立嘛哈，那另外一方面，事实上我想说也不要再为难党中央哈，因为党中央也说罗志祥很弱嘛哈。那留在党中央的群组也怕为难了大家，所以就是先离开，那不为难国民党。没有啊，我就辞掉国民党的副秘书长，那是中央我们讲的党职干部的一个群组。那既然我不是国民党的副秘书长，所以离开群组应该是一个很平常的事情。我说过了，就说也不劳烦党中央慰留啦。那既然党中央也觉得罗志强很弱的话，那我想不为难国民党哈，那离开这个党的群组，其实就是继续来走桃园哈，那终究还是要有党务中立的一个考量。我们来帮大家科普一下咯，水神跟病毒或家中的细菌作用之后就会还原成水，不会残留也不会污染。如果家中呢有银发族、有儿童、有孕妇都适用。如果您想购买的话，当然会在快点购购买才是最划算的。